刚刚有讲到鹤野，其实他很年轻，让我想起我刚刚开始在制作跟编曲的时候，因为我自己也有编曲跟制作，我觉得你做的非常非常好，你做的决定在这个编曲上是对的，我觉得这个编曲它有层次，对，那你说有一些电子的东西 ，YouTube 在20年前。他们在做他们的转型的时候，他们也加了很多的电子的元素，所以我觉得很好，没有任何问题。谢谢各位老师，谢谢。